暑假期间，花莲市涌入了大批的观光人潮，想要来玩都是一房难求，而各大景点更是被挤得水泄不通。但是随着人车潮的增加，事故发生率也提升了，尤其是在热门景点的路段，多是以违规停车擦撞或是路口交叉擦撞居多。花莲分局交通组长许明俊就呼吁用路人必须要遵守交通规则，减速慢行，避免事故的发生。来到热门景点外头，不管是人潮还是车潮，一样都是满满满。一到了暑假期间，花莲就是许多人心目中的旅游首选。但随着人车潮的增加，花莲市在七月份单月车祸事故发生的件数就多出了将近有100多件。因此，花莲分局交通组长许明俊就特别呼吁用路人必须遵守交通规则，减速慢行，来避免事故发生。那花莲市区的车潮跟人潮也比往年增加了许多，而车祸也增加了不少。那花莲市著名的几个景点，海岸线的远雄游乐区，还有新天堂、七星潭、东大门夜市，还有市区金三角采买的人潮都跟车潮都相对的增加许多。那这些观光的热点造成的车祸以违规停车发生事故居多，那呼吁民众来到市区采买或者观光景点不要违规停车或并排停车而造成车祸。那行经市区的路口，请减速慢行，提高警觉，遵守交通规则。花莲市区近期有许多大大小小的工程都在进行，那施工为在路口的施工为例，请民众行经施工的地方可以提高警觉，减速慢行。一家大小开心出门来玩，最重要的就是注意安全。交通组长许明俊表示，暑假期间多是以违规停车擦撞或是路口交叉撞事故居多，市区内近期来更是有工程还在进行，特别提醒用路人在行车时千万不要贪图方便影响到其他用路人，行进路口更是要减速慢行，以免让愉快的旅程最后只能败兴而归。记者许立勤，花莲市报道。